哎呀，我1、2、3、起！我去，来看一下我这1米9的大长腿。老板，我又来了。干嘛？今天又来啦？你不是昨天跟我说要给我打5折吗？昨天我跟你说我是没有看到精彩镜头，所以说今天你来继续来给你打个5折啊。昨天还不精彩，差点没把我拉下去。我跟你说，我就爱好啊，美女下水，没有看到，今天就打个5折给你掉下。哟呵，确定5折啊？回鱼还是200块钱一条？对呀、我不管掉多少都是200。对，就这么决定，我买票去了啊，不然后悔啊！等一下给我表演一个下水动作啊！下水是不可能的，你想多了。好了，过去了啊。那我去钓了啊。盘你。昨天的票价是800，要钓够4条鱼才能上岸，累得够呛，才勉强上了岸。为什么老板今天又给我打半票呢？因为他想看我下水，想看我被鱼拉下去的感觉。这老板想彻底把我给搞趴下，不可能，这也得看他今天里面的鱼有没有这个能力把我给拉下水。再来，我们今天还是用7.2米的这个巨物竿，线组还是昨天那套线组，30号的 PE 线。昨天钓那么大的鱼都没有把我的线给拉断。他们这里面老板说最大的一条是168斤的，不知道我们今天会不会很荣幸的把它给钓出来。加油，先挂2颗颗粒。现在这种颗粒皮筋很方便，这样一穿就过来了。哇，这么大的钩子，钓到肯定跑不了。开始我们今天的第一竿，走你！倍儿直倍儿直的，直接往回拉，拉得狠一点，要不然中鱼的时候容易拔河。这么大的鱼啊，冲劲儿上来我根本搂不住。小雪，你知道吗？老板给我便宜的目的是什么？你知道不知道？让我下水也得能钓到那个能让我下水的鱼。今天我就拼尽全力，要么我就钓一条大的把它给拉上来，要么就这个鱼把我给拉下水，看我行不行？坚决不松杆。昨天都划了1次船了，今天说什么都不能再划船了。再抛一个，走你，走你。好嘞。又来，我不吭不声的就给了我一口，防不胜防呀！天哪，这么大力气！不好，好，赶紧往后退，赶紧往后退，稳住，来吧你！哇，又是正口，走，上去溜达。哇，快！因为这个钩子是不带倒刺的，坚决不能松杆啊，不能让这个线松了。哇，好，卡着的，这就不行了吗？这，哎呀，还不是我们最终的目标。老板，哇，好长啊！但这个不是很大，这个也就30斤左右啊，挺小的。我们再接再厉，朝着我的目标走你！再来，老板，让你失望了，又没能让你看到我下水。哎，我就等着大鱼呢，大鱼在哪里？再来，走你！漂亮，又来浮漂有信号。我切，终于！哇，漂亮，又是一条！稳住！天哪，这么大劲儿！好，只要这会儿不要力，就赶紧往上走。哇，卡住它先！天哪，我去！又要先扎！哇，看得见鱼吗？直接飞起来了！哇，好大呀！你们能不能行了，后面的兄弟？哇，差不多得了啊，宝贝儿，差不多得了。
命了，这鱼钓的，这不就上岸了吗？这条要上来，这老板真的是想看我出洋相，就是想看我下水，我不行，哇，是正口吗？这个怎么感觉像正口啊？哇，这个有多少斤？正口，徐宇，我能钓一个正口，太帅了！来了，回鱼。那这条我就不报了，下去了吗？哇，这么大！拜！让我们接着来了！哇，中鱼，漂亮！终于等到你，这条等得太久了。哇，是不是百斤的？是不是大物？天哪！扎地上，先控住。哇，有味！哎呀，哈哈，跑鱼了！啊，爆竿了，怎么办呀？哎呀！爆了！多牛啊！这条鱼真不小，我就这样卡着，我使劲拔着，然后啪一下，我手都震麻了。这会儿大把节都爆了，鱼也跑了。老板这会儿不在，老板在的话，估计又要笑话我了。换个杆，继续。哼，再来。刚才爆竿崩得我这脑瓜子到现在还是嗡嗡的。不怕爆竿，就怕跑鱼。刚才那条绝对不小，哎，杆子多的是。再来，来了！哇，终于等到你！哇，这么大力气！哇塞，过来吧！哇，这个应该是大家伙，还没发力，快，还没发力。先卡在这儿，我这块安全一点。呀！哇！完了！哎呀！完了！要跑！哇！不能再爆竿了，真的不能再爆竿了！我去！好了，回来就好了。让我站起来，把你往上拖。半天没中鱼，都把我给冻坏了，衣服都给加上了。我赶紧让我热身。我天！哎呀！没劲儿了。昨天拉的我整个胳膊还有这个肘子都是疼的。好吧，我就这么坐着卡着你，我实在不行了。你是吃了粪狗蛋儿一样的鱼吗？往上走，上面溜它。我不行，还有劲儿！满堂子跑，你是要让我？我天！呀！我完了！再跑！哎呀，我去！天哪，这个不会是刚才爆竿的那条鱼吧？这么大劲儿！呀！过来！哇！老板想看我下水，不可能！但是啊，兄弟们，我去，往上来！但是啊，今天咱就是再钓2条，咱也是赔。1000多块钱的杆子爆了，今天算是入坑了哈，在坑里出不来了，上不了岸了，但是必须把你拿下！我的妈呀！
哇，过来吧你！好，往上走。哇！哎呀，不行，弄不过你。好了，好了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他估计也没劲儿了。2个回合下来，你还有劲儿！我去，你还有劲儿！看见鱼了没有？好大一条！来吧，老板，上单价，这条鱼我要抱一下！哇塞，这么大！我帮你，把这个给你，先把水倒掉。哇塞，这条鱼太大了，这么胖！好，让我过去帮你们。来，这么大！所里，这条鱼有多少斤？100多斤！我去，快！挑战成功了，我们抱起来给大家展示一下。来，帮我抬一下。我去呀，不行！哎呀，糊着我了！哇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糊着我了！这小暴脾气，我没有遛翻你是不是？来，准备啊！1，我就这样竖着抱。1、2、3，起！我去，来看一下，我这1.9米的大长腿，比我个子都高。快，毛巾帮我拿掉。我去，看得见吗，兄弟们？我这1.8米的大长腿，比我的腿都要长，比我个子都要高。快帮我一下，快！我天，帮我抬一下，咱们俩3个抱一下来。哇，我们今天算是挑战成功了。老板，你这会儿不在，我已经挑战成功了，但是你们的鱼没有把我拉下水。哇，不行，快把它放下，快点！哇，好，小心点啊，我们赶紧把它放到水里面。哇，走。我掉几条？能掉几条？3条是吗？可以了，我们今天已经完成我们心目中的目标了，上了一条100加的，很不错了。我掉了，管理，老板回来没？回鱼。哇，他可能要晚点才回来，要不你稍微等一下吧。啊？那我不等了，我这钓费能不能先放在这儿，等我下次来了再抵钓费，行吗？也可以。好，行，赶紧收东西，小雪。哇，累死了。